还有什么等待，还有什么悲哀，这故事中的人不太精彩，下去了又回来，而人却已不在，他重复着我汹涌的忍耐，尽量让花又开，看了他也会败，我想要一个人活得精彩，有些人总会来，有些人在我心中的徘徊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。